我是你们的教导主任，要想上我的课，按我的规矩来。上课，起立。老师好。老师好。宋晓峰啊，老师的耳朵很好使，咱们今天讲的第一堂课就是。 我请问一下各位同学，黑板上的字是谁写的？报告老师，大胆说，不要害怕。爷爷写的。谁写的？你上面写的，爷爷写的。 好，爷爷写的。好，谁先替老师把黑板擦一擦了？报告老师，我。快点擦啊！今天我们学的是文学。好，现在我写出两个字，有没有同学认识这两个字呢？老师，我知道。说。这个叫哲理。哲理。 对，那您就好好的说一下哲理。不，帮我说。哲理的山路十八弯，哲理的水路九连环。哲理的三个排对排，哲理的三个转对转。 现在我考一下大家一个字，看看大家认识不认识这个字。报告老师，我知道，念灭。好，念灭。如果去掉一笔，念什么字啊？火。念火。如果再加上一笔呢？下面加上一笔。念什么？ 哪个老师教给你这个字念“亚”呀？报告老师，我知道。啊！哦！哦！ 我们都知道，就你事儿多，讨厌你。是他怎么老爱表现我，特讨厌。赵文杰同学是非常聪明的。下一道题呢，是一艘货船承载的重量是300斤，船上呢有一头豹子是100斤，一头羊是50斤。 还有一只蚂蚁是0.0001斤，请问赵红娜同学能否顺利的上船？报告老师，我知道，我觉得娜娜也不能顺利上船。凭什么？因为她晕船。哦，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好的，那宋晓峰同学有没有不同的见解呢？ 赵红娜能不能顺利上船？那他说了算的，他愿意上就上，他不愿意上就不上，就这么简单的问题，这是题吗？宋晓峰同学，老师没有说清楚。这是塑料的，睁不开。你拿塑料的砖在这吓唬老师吗？啊！要不说你学习不好，学习不好，你是天天的看电视，还有玩手机，还有你化妆，你。
你们这叫学习吗？啊，你们是我见过的最差的一届学生，我觉得我教不了你们了。老师，你们好自为之啊。老师，你别走啊！老师，你别走。老师不走，在这里还有什么用处吗？老师，等你闹着玩的，我下次我上课的时候，我不吃零食了，行还不行吗？我不惹你生气了。吃零食可以，咱们下课吃，好不好？就上课就觉得饿得很。那提前吃饱了再来呀。吃饱了还又饿了。你不要生气了嘛！我把我的化妆包也都收起来了，再也不化妆了。你们知道老师为什么要发火？老师是真心的对你们好啊，将来你们要出去面对社会，面对不同的人群，领导、同学，还有老师，将来还有你们的后代。好吧，老师非常的感动，再给你们一次机会。好了，现在下课。起，开。